大家来看到的是美国的感恩节哦，这个位在美国纽约曼哈顿34街的 梅西百货公司呢，都会举行1年1度的气球大游行。那么，但是因为呢，今年的天气状况不好，本来很担心哦，可能会延期或者是取消。幸好最后还是正常的盛大登场，巨型气球各式各样的表演，名人都出席，让群众大呼过瘾。但是呢，这个过程当中还是有一些状况。阵阵强风吹向巨大的胡桃钳气球，工作人员们蹲着身体拉着气球，努力不让它落地。一位女工作人员冲过去想帮忙，没想到下一秒被胡桃钳气球撞倒在地，现场的人都吓到了。经过一番努力，胡桃钳总算乖乖听话，不再乱飞。被撞倒的工作人员也很幸运没有受伤，场边开始欢呼。 Yeah, everybody was gasping because the caterpillar, they lost the whole front, right? But they caught it? Yeah, it was awesome. 出状况的气球不止一个，毛毛虫气球一度乱飞，麦当劳叔叔也因为风速太强，左脚被吹破了。即便如此，工作人员们依然敬业地拉着气球游行，为了更容易控制气球，也刻意降低飞行高度。 It was her first time ever seeing the parade, even though we're New Yorkers. So it was seeing it through a child's eyes is always enjoyable. 虽然发生了一点意外，但瑕不掩瑜，游行充满让人惊艳的气球。除了乐队表演，还有《冰雪奇缘》的艾莎、黑眼豆豆等重量级的艺人们现身，让场边的尖叫声跟欢呼声不断，精彩程度令人难忘，也为感恩假期带来无止境的欢笑。综合报道。